你好，你好，跟你交个朋友可以不？可以。可以啊，多大年纪了80了。？80岁了。哦，来这里做什么？来这里干什么？我剪头发，头发太长了。今天买菜没有？买，没卖啊，没卖，给个菜给你吃，送给我。送给你啊。交朋友嘛，那肯定要送个肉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家里几个人呢？家里1万多人，10多个人，哦，来，再给个红包还要给个红包。啊！交朋友嘛，是不是？你哪好嘞？哎，我好你也好，大家好嘛，是不是？嗯，送瓶这个洗发水回去用，洗头发的。哦，这个洗发水啊，兄弟们，我一直在推荐，真心的推荐给大家。头皮屑、头油、毛枯毛躁头痒的都可以去用它啊。在外面一瓶都要69.9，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，39.9给大家发2瓶啊，2瓶是2斤。收到货先拆开其中1瓶去用，好用留下来，不好用直接给我退，给你们安排运费钱。哎，拿着，开心吗？开心。开心啊！开心就早点回去啊，握个手，再见啊！再见。啊。